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大家都躲着小树？还不是大牛干的好事儿。小树啊，你干嘛呢？我没事儿，拜拜。若是扫把星，咱还是不要跟他玩了。就是，你看他那样就挺倒霉的。走走，大家都躲他远点。大牛这个主意还真不错。皮蛋，你还是离我远点吧，我是扫把星。皮蛋，你会倒霉的。没关系，我拥抱了你之后，就会把我的好运传递给你，大家都会喜欢你的。这不是幸运星小树吗？是啊，看它骨骼惊奇，意气风发，我们快拥抱它一下。幸运星小树，快来和我们打球吧！快来！皮蛋，拥抱的力量真的太厉害了，果然能给我带来好运。什么拥抱的力量？还不是学我在背后贴个纸条？什么纸条？走，二胖子，打球去！